有武才有德，你狂，你以前能打，你能打了之后，你才有道德，才有知道如何运用你这么高的实力，是来帮助国家，还是来保护自己的家庭？但是你连手无缚鸡之力，你何来给我谈德？好多传统武术的大师，有一些花架子，完了之后一些吹嘘过分的神功，很多。比如说严防大师啊，完了之后，严大师单手就可以推开四五个身强力壮的男人，完了之后，两只手能跟七八个男人去做对抗，这个基本上违背了力学和物理学，不太可能。我现在没想好，应该会吧。有可能。一天之内的变化就是这么大。是广大人民的功劳，我没有什么功劳，我就把他带进了进来。我是第一个打的嘛，打完了还输了，也就这样了。那我的炒作就想出名，出名之后，后来被大家识破了，完了就不想出名了。